哦，白龙，赶紧把我合体变回乌白龙君，救救头的啊！这乌白龙君，又是乌白龙君，我是白龙，我只想要做白龙，我不爱个做乌白龙君啊！白龙，救头的啊！看来这个女娲子对恁真重要。啊！那就让恁见证伊的死亡吧。李哥！有何不敢？用天灰票消息，暂休行动也失败，引诱其他力量吗？快将一波心放开！白龙，赶紧跟我合体，就变成乌白龙君，才救得了石头的啊！乌白龙君，乌白龙君。变成乌白龙君，你我两人就等于是死了。你到底知影吗？我唔知影啦，我只知影石头的即马真危险，只有合体才能救得了伊啦。你若是在意，我就活得要死你。白龙，哇！接受您的武灵吧！九头的喊好，一木星好，九头的星。你好，我叫做乌绿绿的。我有两个朋友，一个乌绿绿的，一个白色色的，变成乌白龙君，我一个拢无剩。我是白龙，我只想做我自己。我知影了，你的感觉我拢知影。但是我救不了你。只要有一个人会因为你的死而替你伤心。你就不是独来独往的一个人，我一定爱救你，我一定爱救你啊！下继续观赏《金光宝地戏》《天地黄昏录之九龙变》第十七集《永远的遗憾》。我甘愿放弃自己，只为你。